你闺蜜人都走了，你却连她最后的体面和家人的伤痛你都要利用，拿着她的手机骗钱，你这何止是没良心，你简直是把人性的底线踩得稀碎。就你这种龌龊事都做得出来，你也不怕遭报应？朋友们，今天是2025年8月21号上午的10点半左右，我现在在山东济南市的高新区，我是法务老师严潇，这位是我的委托人啊。我的委托人遇到一个非常灵异的事件，他死去3个月的孙女竟然陆陆续续的在管他要钱。现在我们已经到了这个要钱的幽灵家的楼下，我们一会儿上去看看到底怎么回事，钱能不能要回来？如果钱能要回来，还则罢了；钱如果要不回来，我们明天准备人民法院直接起诉他。记住，严潇一出手，欠款马上有。如果你有类似的案件，随时随地记得找我聊一聊。我们走吧，上去吧，奶奶，走。来开门！你又来干嘛？天天来要钱来，后天我也喊你3个月奶呢，没完了你啊！你冒充我孙女跟我这骗我钱干什么？你听着啊，我妹妹已经死了，你冒充死人以这种手段骗钱，你不怕遭报应吗？跟我有什么关系？那他自愿。来，听我讲，来，哎，好，没关系啊，来，没关系啊，奶奶没事啊，交给我啊，我严潇办这种事有经验啊，来，听我讲啊！我知道你能听见。我告诉你，我是谁，我是来干嘛的？我是一名法务老师，我叫严潇。现在，奶奶的孙女儿不能说因你而死，但是跟你有绝对的关系。人家奶奶孙女儿之前是抑郁症，后来自杀了啊！自杀之后，拜托你跟她微信好友一一告别，一一说明。你却拿着她的微信啊，去骗她的家里人，管她家里人骗钱，前后骗了30多万。这个钱我告诉你，不可能拿到手里能花啊，你不可能能拿踏实。这个钱他们已经找过你几次了啊！你要是不还回来，因为这个钱是死人的钱啊，你自己拿着你心也不安。今天我来了，我给你们找到一个方法，一个折中的方案，公平公正的处理这个方案啊，让他这个钱能够有一个好的去处，你也能够以后不被他们纠缠骚扰。你现在的生活也不行了吧？啊，也天天躲着他们吧，是不是？你这个钱你拿的不安心吧？对吧？来，现在听我一句话，我是专业的，把门打开。然后咱们好好把这个事讲一讲啊，掰扯，好不好？来，把门打开。你有什么好办法呀？来，我告诉你啊，我是法务老师，今天这种事情是我最擅长处理的。如果说今天你选择闭门不见也好，是拒绝他们也好，第一个他们还会不停骚扰你，第二个明天我会人民法院直接起诉，起诉完了你要承担的后果比今天承担的后果更大。不如咱们今天把它摊开了聊一聊，能不能聊？聊，你先说。来，咱们能在这儿聊吗？我问你，这是谈话的地方吗？咱能不能进屋聊？进屋聊啊！来，助理进，来，阿姨进。别哭哭啼啼的在那儿，你付出上。老师，你快给评评理吧！你说这俩馋人的3番2次来骚扰我，没完没了的。快坐，给我批。来，我告诉你啊，今天我严潇来了，不是来跟你打架的啊！你把你的情绪收一收，好吧？他们找你也好，所谓的骚扰你也好，是不是因为你现在拿了他们的钱啊？3个月前。奶奶的孙女儿跟你在一个工厂打工，你们是同事关系，你俩还是好闺蜜。你闺蜜从小就有抑郁症，逐渐的发展成双向情感障碍啊，所以说工厂里不得不辞退她。辞退以后，但是你俩还住在一起，你俩没事就聊天啊。她有时候有一些负能量的语言，你对她就冷嘲热讽，对吧？她把你当成闺蜜，她最离不开你，你却在她最需要你的时候对她进行出言打击。后来人家决定自杀了，跟你说了，你也没拦着人，你也没劝人家啊，还拜托你说这个微信里的好友，你帮他一一告别。他说他自己告不了别了啊，你说行，你放心的走吧，这个告别的事我来帮你完成。于是人家把手机密码和微信密码全部都告诉你了之后，人家跳桥自杀了啊！你知道这个事情，你却任何人都没讲，也没联系他们家里人，也没报警，也没自己去拦着他。我告诉你，你这就不是一个作为好朋友应该做的行为，你的心比蛇蝎还毒啊！后来他死亡以后，把丧事办妥以后，当地派出所把他的这个户籍都注销了之后，他没敢告诉他奶奶，怕他们全家人，包括他的孙子啊，包括他的父亲，包括他的哥哥姐姐们都不敢告诉老太太，因为这是白发人送黑发人。老太太如果知道，老太太身体还不好，心脏还不好啊，老太太最后不一定会怎么样，所以一直没敢告诉，就说她一直在外边打工。你倒好，你拿着她的手机，拿着她的微信，冒充我们的死者婷婷的身份，给她奶打电话，给她奶发微信啊，去管她奶要钱。首先你说你要买金手镯，你说你找了个男朋友啊，说穿搭上要富贵一点，贵气一点，因为这男朋友是富二代。
找各种各样的理由。然后后来你又说你要干嘛？你说你有急性阑尾炎要做手术，你奶又给你拿做手术的钱啊！你还跟你奶说这个事儿不要让家里其他人知道，怕他们知道了骂你，对你不好，说怕他们知道你生病了，担心你。你以这样的借口前后管你奶奶一共要了32.5万块钱。你奶奶所有的养老钱，所有的棺材本全在这里边，全都转给你了，因为人家心疼他的孙女儿啊，加上奶奶现在有点老年痴呆，有点糊涂了，心疼他孙女儿，把所有的钱都给他孙女儿，但是给的不是你，听好了啊，你现在是盗用他孙女儿婷婷的名义，盗用你好闺蜜的名义，去诈骗奶奶的钱财，32.5万，人家全家现在奶奶也知道了啊，想要回这个钱财，我告诉你，在法律上一点毛病都没有。现在我给你最后一个机会，这个钱你今天32万，我不管你要利息，不追究你作为他自杀你没有劝阻这个义务，不追究你这个责任啊，32.5万，最后一次机会，能不能还？那他死不死跟我有什么关系啊？他就该死，你知道吗？他就是一棵长歪的小树苗。老太太，我给你当孙女啊，你这钱投给谁不一样吗？你说他长得也不好看，学习也不好，出来也是社会的败类，有什么用啊？你投资给我给你养老不一样吗？给谁都一样，我劝你见好就收。哦，你要叫人奶奶是吧？对呀，你给他当孙女是吧？对呀。我头一次见到你这种枉背人伦的言论啊！来，所有观众朋友们、粉丝朋友们，我问问你们，奶奶能让这样的女人给她当孙女吗？她能吗？我告诉你啊，今天不要把你这套玩世不恭的态度给我收起来。奶奶现在非常伤心，你不要再气她了啊！一会儿我告诉你，气出个好歹来，你有不可推卸的责任，听见了吧？今天所有的钱32.5万块钱，你今天如果不给我还回来，我告诉你，后边的后果是无法承担的。我最后再问你一遍，能还还是不能还？钱都被我花了，我上哪儿给你找钱去啊？好，来，我告诉你啊，今天你要是不还钱，我把所有的资料，包括你跟这个死者的聊天记录，包括你跟我奶奶的这个通话记录、聊天记录，我们现在全调出来了。我们已经打包整理好，我们明天就准备提交给人民法院。我告诉你，提交给人民法院之后，胜诉我们只是时间问题啊！而且你这个，我第一个向人民法院起诉，第二个我会向当地的派出所报案。你这个已经涉及到咱们刑法的266条，叫诈骗罪了，明白吗？而且你骗的数额比较巨大，32.5万啊，3到10年的有期徒刑你跑不了。而且你中间的案情记住了，你的情节涉及到冒充死人的身份、死者的身份。这个是加重情节，3年肯定挡不住，最少5年到8年起步。你自己想一想，要不要蹲这个大狱啊？给你最后一次机会。老太太，我问你，给你当孙女，你不同意是吧？那给你拿5万，你回去买个棺材，上点纸钱，给养老送终了，行了吧？赶紧死去啊！跟你说，拿5万，赶紧死去。好，我算是看明白了啊！我告诉你，现在你要给人家养老送终是吧？你要给人买棺材是吧？你现在盗用人家32.5万的行为，你就是在给自己自掘坟墓，你还给人家送终？你先把自己的棺材买好吧！来，屏幕前所有的叔叔阿姨、大哥大姐们，今天支持我元宵，支持小严，帮助奶奶把她的养老钱要回来的，下方全部点亮，转发这样恶劣的事件，让更多人看到，让元宵看到你们的支持。来，我告诉你啊，今天这个钱，你要是不还，不仅仅是5到8年的坐牢啊，而且你这个钱我们胜诉以后，民事行为我们同时进行，胜诉以后你所有的钱，我告诉你，包括房子、车、支付宝、微信、银行卡全部会被冻结，冻结之后直接划到奶奶的账上，然后如果是房车变现不了的，贴上封条，见过吗？啊，贴上封条直接法拍，法拍之后那个钱也过不到你这儿，直接过到奶奶的账户上，而且我还会在下午的时候我去做一个诉前的财产保全。你可能不知道什么叫诉前财产保全啊，就是我在起诉之前，我要求法院冻结你的财产，你想有任何一笔大额转账都不可能，只能满足你自己的日常消费啊，不能去做大额的转账，不能去变卖家产、变卖房、变卖车，这些动作通通做不了啊！我让你知道，你今天不还钱这个决定是你这辈子做的最错误的决定。行啊，挺厉害呀！找了老师半天就才讹我来了。我跟你说实话说了吧，我现在手里就26万，剩下都被我花了。什么意思？就我没那么多钱，就26万，你爱要不要？放赖呗，是吧？不要你爱上哪告上哪告，上起诉上起诉，你有本事你就去。好，我真没那么多钱，我跟你说。26万还钱是吧？你也害怕了是不是？我告诉你，让你害怕的还在后边呢，你知不知道？等你被警察带走那天，等你进了拘留所那天，等你从拘留所转到监狱那天，等你上了法庭，戴上手铐，穿上黄马甲，站在法警身边的时候，面对法官的法锤的时候，我告诉你，就你这样的小女生，你不尿裤子我算你轻的。
我见过的老赖没有1000也有800。我告诉你，就你这样的，你到庭上你也得还钱，听见了？为了减那1年2年的刑啊，但是你那个时候还钱你就晚了，明白吗？所以今天我说我来是帮你的。今天你把钱还了，什么事都没有。到庭上你再还钱，你只能争取他们的谅解之后，然后给你减个1、2年的刑。我告诉你，那个时候法官也只是从宽从轻给你处理啊。你知不知道？来，我给你看一下啊，多少人找我言霄做无罪辩护啊？你看看，减1年刑，减2年刑，减5年刑，减10年刑，他们要付出的代价，花的钱要比你多得多。我告诉你，今天你还这32万5，减去这5年、6年、7年、8年的刑，对你来讲是最划算的买卖了。你自己不要说算不明白这笔账啊！你也是有文化的人，你也是上过学的人，我不希望跟你多费口舌啊，多说无益，再多说我直接法院起诉了，我跟你没那么多功夫跟你唠啊！所以现在我给你最后一次机会，把不把握全在你自己，看你要不要还钱。给你们转，我不钱了，我要肿瘤机了吧？卡号给我。哎，奶，你看钱到了，我过来了，32万5。您谢谢。哎呦，谢谢李大哥，谢谢。没事啊，没事，一会儿回去再说。好了，钱到了啊，我们马上走啊。临走之前，我送你一句话：你闺蜜人都走了，你却连她最后的体面和家人的伤痛你都要利用，拿着她的手机骗钱，你这何止是没良心，你简直是把人性的底线踩得稀碎。就你这种龌龊事都做得出来，你也不怕遭报应？好自为之吧你！我们走。朋友们，不管那些欠款人说他们关系有多广，路子有多硬，今天言霄团队让他们有去无回。北京中堂律师事务所，无论你在天涯还是海角，只要你的一声呼唤，我们立即到位。